咱拢是为了专家巴肚的，才认真拍拼啊，吃人的头路。我嘛知影讲流血流汗是真艰苦，也毋过嘛免为了趁钱偷食补，毋通吃人头路，煞变成人头账户。为了一丝仔钱，家家己的证件就予人开户开公司，毋若讲是予诈骗集团利用，你家己嘛变成犯罪洗钱的帮凶。卖做人头，才袂变硬头。金流透明，世界才会给台湾好评。